沙一线 MIT 机能部品质保证，美国总统川普宣布首波对等关税名单，传统产业当中对制鞋、成衣、食品等领域冲击较大，自行车、塑化、钢铁等影响较小。印尼目前还是有在做进一步的这个协调中，所以表示这些关税，印尼的关税还不是最 final，因为在8月1号之前呢。相关的国家还会进行一个协商。面对美国对印尼、柬埔寨、孟加拉在内14国课征高额关税，纺织业者表示都还有谈判空间，后市不悲观。成衣业者目前生产基地仍以越南为主，印尼、柬埔寨则是近年崛起的新兴生产基地。越南目前的产能占我们公司占了差不多6-7成，所以相对就是最大部分的产能目前都在越南。那如果是越南关税是相对低的话，的确我们在越南的一个产能的布局就会相对重一些。如鸿对下半年展望指出，当关税不确定性消除后，客户下单将恢复正常。广越董事长吴兆弼也指出，随着美国针对越南成衣对等关税最终定调为 20%， 对品牌布局规划形成实质利多。广越掌握越南与约旦2大输美产地，税率相对具有竞争优势，有利接单表现。而制鞋业者表示，就这次关税税率来看，台厂将可以重启扩产与接单计划。以台资鞋厂观察，越南比重最高的是来意，占比超过9成，其次为志强，占比超过6成，预期占比约 59%。相对而言，3家大厂受关税影响程度最小，相对具有优势，也有利后续接单。现在这个关税出炉之后，似乎是越南的关税要比印尼低很多啦。所以说接下来可能就是说原本被要求去印尼设厂的这一些台商可能会被要求转进到越南。越南的目前的这些外商进驻已经呈现饱和，所以说要再取得相关的工业用地也比较有挑战。亚太商工总会执行长邱达生分析，过往业者被品牌要求往东南亚设厂，但现在川普关税一出炉，未来留在台湾生产不见得比去东南亚来的劣势，因为台湾本土供应链完整，产地布局也因此可能出现洗牌。记者温婉婷、吴国豪台北采访报道。财经新闻不漏接，赶快下载非凡新闻 APP。